好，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老师，我咳嗽。嗯，哦，我看到那个，3到4个智能飞行物啊，它是斜着一排呀、那就像那个往前走的时候啊，不是4个一样平头的啊，一个在这里，另外一个比它更前一点，还有一个更前一点，再更前一点，那高度是从地面的高度是一样的啊，这个就是为什么要那个那个4个不一样的，那个弹那个琴呐、有一种琴，那个什么那个种，反正这古筝呐、反正这有弦的呢，它伸出去的那个不一样的时候就能发出声音来，发出那不同的声音来。现在那个智能飞机往前走的时候，下面能听得到音乐声了，大概这要仪器检了。哎，就告诉他不止一个啊。你如果仔细下面有仪器检的话，就知道这边一个，这边一个，这边一个，还有一个啊。然后那个，然后发出那个声波来。那个声波呢，从你那个喉咙啊，从你喉咙的那个声带啊，声带和喉头那个和鼻腔啊，鼻腔也是一个共振腔啊，这一带就发生共振了啊。反正那个你不同的部位嘛，频率不一样，这个可能都引起了声带啊，第二个可能引起了鼻腔共振了啊，这个是喉头反正就是这一带，有一个像咳的时候有个回音呐、有个共振呐、是3个这4个不一样的，就让上面检测的时候能检测到飞过的时候，下面用仪器检的话，能知道飞过去了4个现在飞过去了4个，原来是最早是他们不知道，后来慢慢感知了，用各种各样的方法，现在就是让他感知到几个都能感知得到这样就，而且那个斜着让这个也能感知得到现在是这样是那共振共振信息从身体发生共振了，也就是地面有检测仪器的话，也在发生共振，用这个方法能检测出规模来一点点和地球上能感知到了哎，好好再见，哎。